各位亲爱的姊妹大家平安。平安。今仔日咱主日咱搁一届3个主日来到伫上帝圣殿来敬拜俄罗伊。伫咱开始敬拜之前，你甲恁边仔兄姊妹讲，真欢喜今仔看到你。真欢喜今仔看到你。嘛继续甲讲，真欢喜咱今日要做伙来敬拜。嘛甲讲，今仔真欢喜咱要做伙来祈祷。像了甲讲，真欢喜今仔要做伙来讹咱的上帝。愿上帝使我伫今仔早起是礼拜，伫咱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中，透过咱的诗歌，透过咱的祈祷，也透过今仔早起是咱的礼拜，特别今有特别有会员的好会，透过好会嘛，搁一摆互咱来思考咱的教会，也来看见上帝恩典，求上帝帮咱，也透过今仔早起是咱分别咱的时间，来到伫上主的面前，来得到上主的祝福，得到上主的保守。咱做伙来读一段圣经，我们先一起来读。华语的台语也是台语，咱现在用台语来读一解哦。台语诗篇第5篇第20到第30，咱做来读。我的王，我的上帝啊，求你听求叫的声，因为我对你祈祷。上主啊，早起时求你听我的声，早起时我对你恳求搁听候。我们来读一次华语的，来读一次华语。我的王，我的上帝啊，求你留心听我呼求的声音，因为我向你祈祷。耶和华，早晨你必听我的声音，早晨我要向你陈明我的心思，并要警醒。愿咱的上帝今仔早起时听到咱敬拜俄勒的声音，也听见咱对伊呼求祈祷的声音。愿今仔早起时，咱会当准备好咱家己的内心来调节咱的上帝。所以，只是无需邀请大家做伙来祈祷，为着今仔早起时你的心来祈祷，求上帝安静咱每一个内心。伫这个时刻，准备好来亲近伊，也求上帝赏赐一个较无的灵、敬拜的灵、阿乐的灵，伫今仔的礼拜中，互咱会当当心来到伫主的面前，咱做伙来祈祷，咱做伙开出来祈祷。主啊，感谢你，主啊，感谢你，互阮伫早起时个一届咱来到伫主你的面前。主啊，求你来帮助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互阮安静我的内心，互阮准备伫这个时刻准备好要来调祭你，伫这个时刻准备要来敬拜你。主啊，求你赏赐你的灵伫阮的当中。互阮通感受到主你的同在，主啊，将你的较无的灵，将敬拜的灵、阿乐的灵、祈祷的灵，将你的同在就降落伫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伫阮的教会中，互阮通享受甲你同在美好的时刻，会当伫今仔早起时的礼拜，真实感受到主你是何等水、何等好的一个上帝。主啊，帮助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主啊，感谢你，主啊，感谢你，哈利路亚，主感谢你。感谢你，主，阮相信，当阮伫遮做伙敬拜，伫遮做伙学乐祈祷的时阵，主啊，你着伫阮每一样的生命中，伫阮的教会中，你着开始行你的奇妙的作为。主啊，因为你的意念超过阮每一个人，你的道路超过阮每一个人的。主啊，求你帮助，透过今仔早起时的礼拜，透过今仔阮每一样来到伫主你的面前，搁一摆将你的心意，互阮通来了解。也互阮搁一摆看见到主你新的恩典，看见到主你的同在，互阮透过礼拜搁一摆享受甲你同在美好的时刻。主啊，阮感谢你，祈祷拢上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阿门。现在即摆伫即时，咱做伙同心来敬拜，同心做伙来祈祷，也求上帝行伊的奇妙的作为，伫咱的教会。在咱的心中。当我们合一敬拜和祷告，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的。和祷告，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的。当
当我们同心祷告敬拜的时候，神就来动工。当我们可以敬拜和祷告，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的。同心合一，同心合一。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为那使命献上自己，同心合一，同心合一。让我们先求神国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同心合一，让我们放下自己心意，为大使命献上自己。同心合一，同心合一，让我们先求神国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接着，我们为了今天早上的礼拜和所有的服事，我们来祷告。为了早起写礼拜，为了所有所在当中，咱来祈祷，将一切荣耀拢归乎咱的主上帝。也特别为了今早起是夏牧师讲道来祈祷，求上帝透过夏牧师所讲的，也真做是上帝要对咱所讲的，来感动咱的内心，来改变咱的内心。所以这时候，请咱兄弟姊妹做开喙的早起是礼拜，为了早起所有所在当中，也特别为了夏牧师今早起是伫讲台顶所要传讲上帝的信息，咱做伙开喙来祈祷，咱做来祈祷。主啊，感谢你，主啊，求你留兄弟，今日礼拜中，对啊，互阮会当甘心伫你面前做伙来敬拜，做伙来学乐。主啊，求你帮助阮，透过今早起是礼拜，每一个天主，阮搁是来看见着主你美好的心意。主啊，今早起是礼拜中，阮一起来了解主的心意。主啊，帮助每一个所在当中，等伊到你主你面前的时，主啊，求你帮助咱所到来归来，透过伊的所在，也透过因所献上的，主啊，也真做是的祝福，真做是的分享。特别今早起是牧师的分享，牧师的信息，主啊，求你来帮助，牧师所讲的信息，牧师来讨帮上帝的话语，来真做是咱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灵的上帝。主啊，感谢你，主啊，哈利路亚，主啊，感谢你，哈利路亚，主啊，感谢你。当我们可以敬拜和祷告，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的。当我们可以祷告敬拜。当我们可以敬拜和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的。同心合一。心合一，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为大使命献上自己。同心合一，同心合一，让我们先求神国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同心合一。合一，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为大使命献上自己。同心合一，
心向前行。接着，为了我们今天今要开会员的合会来祈祷，会当顺利来完成，顺利来召开来祈祷。特别为着咱教会同工，为着各项咱所推行的福音的事工来祈祷，也特别为着咱教会要建立50周年来祈祷，求上帝帮助，让我们的教会真的是成为一个同心合一、同心合意，一起为了上帝国大使命一起前进、一起努力的教会。我们一起开口，为着咱的教会，特别为着今仔要开会员合会，咱做伙开嘴来祈祷。主啊，上帝，我感谢你，非常感谢你的能力，用我高都是主的求助，主我连续主，到我的祝福在我的中间，主啊，我今日的我也是今年，我们主要在这里中间，我们会跟你做会，教会所你所做的今年来发展，主啊，求你掌管你，在这里会中间，我们你得到眼光，感谢你，哈利路亚。让我们一起为了这个世界来发光，向这世界为主发光，何以寻求生活路蓝图？不在乎自己一片身心灵，使用我们走遍世界各地。放下自己心意，为他使命献上自己，同心合一，同心合一，让我们先求生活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同心合一，同心合一。使命献上自己，同心合一，同心合一，让我们先求生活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是的，亲爱的天父上帝，主，我们感谢你，让我们的教会可以在今天我们同心合一，在那边一起建造你的教会，一起在这个地方兴旺你的福音，为我们每一个人献上感谢，为了我们每一个人愿意放下我们自己，献上大使命，献上感谢。求主你继续带领我们的教会，建立我们成为一群大能的勇士。这就要求我们弟兄姐妹，我们从座位上站立起来，我们用这首诗歌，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也一起宣告我们的教会要成为一群大能的勇士。我们一起拍手，我们来一起来赞美我们的神。我要给你一份大的勇士，一份充满爱的勇士。你要靠我的灵去发福音，可要荣耀我宝贵的名。主啊，兴起福强教会，无愿靠你来坚固，正做下面你的子弟。你心命的高处，我要给你一群大能勇士，一群充满爱的勇士。你要靠我的灵去发福音，可要荣耀我宝贵的名。主啊，兴起福强教会，无愿靠你来坚固，正做下面。你
来坚固，正做合你，你的肢体，你的心。咱一家来宣告，主啊，求你兴起我的富强教会，兴起富强教会，互阮靠你来坚固，正做合你，你的肢体，你的心也会孤独。心的火焰正燃烧，让我们想起胜利的号角，传扬耶稣基督的真道，一起迈向合一的宣教，在主前同心的祷告，让我们忠于施教的呼召，以赞美在宝座前围绕，让复兴的火在我里面燃烧，复兴的火，生命的火，在我心中点燃，复兴的火，生命的火，把我烧在主祭坛，复兴的火焰正燃烧，让我们响起胜利的号角，传扬耶稣基督的真道，一起迈向合一的宣教，在主前同心的祷告，让我们忠于施教的呼召，以赞美在宝座前围绕，让复兴的火在我里面燃烧。主要是你复兴的火就降临在我们的教会当中，复兴的火，生命的火，在我心中点燃，复兴的火，生命的火，把我烧在主祭坛，复兴的火，生命的火，在我心中点燃，复兴的火，生命的火，把我烧在主祭坛，把我烧在主祭坛，把我烧在主祭坛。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求神将复兴的火降临在我们的教会，在我们的弟兄姐妹心中。这时候我们一起来唱圣诗，来唱圣诗第257首，求主来奋兴教会，奋兴咱的教会，奋兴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求主奋兴教会，顺利光临成就，因你我命有咱的话，感化情人听受。求主奋兴教会，叫亲阮的心事，奋斗心灵的花的花，用你万灵的开。求主奋兴教会，互咱心灵听你，水大希望活水的溪，互阮心情奋起。求主奋兴教会，充满信心。
路亚！感谢天顶的主，阮的上帝，感谢你，互阮即个福分真侪你的囝儿，也真侪你的车派，奉你的名来传扬福音，真侪你的精兵。阮真感谢你，互阮今仔日大家三甲组织，特别是台语、华语兄弟姊妹做伙和谐、同心主的敬拜，这是美好的时刻，也是感恩合一的时刻。亲爱的父神，我们感谢你恩典，因为你创造这个美丽的世界，也赐福给人类，让我们的生命在神的恩典保护当中成长，也看见神的赐予。还有更重要的是，主，你透过主耶稣基督来拯救我们，让我们有一个新的生命的开始。所以，我们这一群受呼召的百姓，今天聚集在这边，是献上感恩的祭，也一起来开会员和会，来回顾过去一年神怎么恩待我们富强教会。每一位弟兄姐妹，每位同工，在你面前所付出的，无论是流汗撒种，或是许许多多的努力付出，神赐给我们美好的结果。我们要在这边献上感恩，愿主接纳我们每一个人在你面前心中的祷告敬拜。我们也透过诗歌来赞美，愿神的荣耀在这个聚会当中展现。愿上帝恩典疼痛，也伫阮众人兄弟姊妹中间，互阮两堂的礼拜合一。也真做一个美好的见证，互上帝你的恩典、你的祝福、你的快乐、你的见证，通过阮同心合意的组织来挖出来、来见证出来、来显明出来。伫你面前，阮将今仔日的聚会交托上帝的圣手，愿你亲自施恩、引带甲带领。我要学习主教是阮的祈祷文，我们的主导文，做伙来祈祷。阮伫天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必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我的日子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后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错阮日去，就叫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大家请坐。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一年吼真难得有几啊摆吼，咱是联合聚会啦，我们两堂合在一起。所以你可能你习惯的位置哈，有别人做到了，你不要说这个是我的位置，让我哦。所以呢，咱家己搁找一个，倒位较有空位吼，这个时间搁小可调一下，安尼吼，应该拢有够济啦吼。咱今日是好会，所以两场礼拜拢合作会，做伙敬拜吼。愿咱今日聚会一切荣耀归于上帝。咱甲时间到，咱的聚会。这是咱三甲来启用，启用文第18篇，诗篇第67篇。愿上帝怜悯阮，赐福互阮，通互全世界知你的旨意。上帝啊，愿世间人拢得称赞你。愿万国快乐，笑歌欢喜，因为你照公义审判万民。上帝啊，愿世间人拢称赞你。土地有生产五谷，这是咱三甲来祈祷。咱来回应，咱三个来祈祷。感谢赐恩典的主，赐福咱有份组织今仔日圣殿的敬拜，含参加一档一期的定期和会。各牧区、各团队小组年度的分享报告，
这是一个非常特别的日子。主啊，阮感谢你。伫回顾伫去年，富强人共同领受上帝你的祝福，完成了每一个服侍，尤其伫今年的开始，阮知影这个愈较是考验，这个愈较是一个重担。但是主，你有教示阮，勇敢的去面对，再来一年，也就是明年50喜年的呼召。这是任务，也是责任，更是使命。全体富强人每一个分组，我们不分年龄大小，包含着牧者、长职及各团契、牧区小组与团队，都有积极参与教会的众多的事工。愿主献上最大的心意。在过去的一年中，富强人秉着意向，同心祈祷，为试图摸着上帝你的心意，共同追求有富有强的福音基地，也共同温群打拼，无分善恶富裕，强还是弱，阮坚持愿委身受主采用做使命。阮所毋望的是有主同行的瓦克，把高举十架做目标，坚定信心，使肢体灵命同心合一，如同树枝树叶相连，变成富裕而强盛的传福音的磐石。主啊，阮有气力，阮有信心，要接续线新50年的福音来受装备。当今共同，阮的确三甲做伙连结，做伙的心是爱尊有主你教示的谦卑，爱有温暖，爱有决心。对今年开始，共同搁来创造一个富强丰盛的教会。感谢主，伫你的祝福满满稳定中，阮看起新的领悟、新的气象、新的愿望，做阮的勉励，期盼用牧师正道的教示。我们愿委身受主差遣，用心灵默默地学习耶稣的爱，再一次激起门徒传承的责任，共同把宣教朝向光照50喜年的标杆来努力。我们要遍传福音，抢救各地方有失落的灵魂，使我们教会成为一个富有、强盛、有灵命的教会。离50周年虽然还有1年多，但是我们坚信，我们将早前信仰的前辈留落来基础，我们要继续去营造下50档，不管是硬体、软体的建设。这拢是阮有瓦克主你对阮的带领，因为你是信实的，你是一直拢和阮同行同伴的主。愿这时主你的心力、技术的光照，搁一道成做阮富强人撒种传福音的每一个经历，求主共同在有平安的带领下，
我们等一下的定期和会，有神你同在的进行顺利，也求主安慰医治我们会有身体病痛、内心心灵受创伤的兄姐，让他们能够在神赏赐的平安喜乐中，有神你的荣耀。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讲受上帝话，咱今仔看圣经有2节，利未记25章和以赛亚书43章。第一段的圣经，利未记25章第1节到第4。上主伫西奈山吩咐摩西，对以色列人宣布：恁进入我赏赐恁的迄个地了后，土地伫第7年就为着上主守安息，袂用伫种植。6年久，产园通种植，葡萄园通种收，出产通收成。第7年，土地就完成休困，因为上主守安息年，产园毋通种植，葡萄园毋通种收。恁着算7个7冬，就是7个安息年，总共49年。迄年的7月初10，就是赎罪日，恁着派人伫全地吹号角。第2节圣经，以赛亚书43章18节到19节，上子这样讲：唔通但是上子说，不要老记着往事，不要沉淀在回忆中。看啊，我要有新的作为，事情已经发生。你们看得见，我要在荒野中开辟通路，在荒漠中挖掘河流。弟兄，恨兮，咱请圣歌队。
三圣经，讲到咱请校师题目是迎安喜年，开创新事。欢迎你几位大家早平安，很高兴哈，我们一年有几次的联合礼拜，差不多这个时刻我们来看到我们这个会场，感觉那个一个整体的感觉了哈。这是我们华语堂跟台语堂一起联合敬拜，但是有一个困扰，就是牧师是要讲台语或是说华语哈。好，说华语听不懂的举手，有一个一两个，对，台语啦，台语小可有人听无啦，说华语的应该加减吼，咱伫厝咧看电视、看新闻。华语也较侪咧吼，所以牧师大概尽量啦吼，让大家都听得懂如果没有办法完全，我们可以看那个投影片一起来分享神的话语我们要在分享之前先来做祷告。谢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是给我们从你来的恩典，让我们今天一起同心聚集。我们要感恩，是因为我们教会这10多年来有成长，所以我们有台语聚会，还有华语的聚会，目的是为了让每一个人用习惯的语言来敬拜神。但是我们在主里是合一的，是同心的，是同一个教会，同一个肢体，所以我们也偶尔一起聚集，也是要一种感恩的心，同心来赞美神。愿神圣灵在我们当中来运行，无论我们用不同的语言，也能够专心敬拜服侍你。愿上帝阮甲阮同在，赏赐阮对顶面来的恩典甲快乐，也互阮所分享你的话，会通得到水美好的造就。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咱今仔日要分享一个咱的年时间年各有关系的主题，叫做迎安贺年，开创新事。拄则咱的师会甲咱读这的经节，牧师就直接用大纲来跟大家一起分享、一起学习哈。那今年是咱富强教会49周年，在圣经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对应，就是今年是我们的大安息年。如果按照以色列人的节期，今年是大安息年。那它的根据是从刚刚我们读的经文来就是上帝在西乃山对摩西吩咐，以及对以色列人颁布的一个条例。什么条例呢？就是他们还没有进入到迦南地的时候，神就已经为他们预备各种节期、各种习俗、各种条例、各种诫命都安排好了。换句话说，未入去到迦南地，上帝就把因的规矩拢定好啊。安尼什么意思？就是提前规划、提前安排，
准备好了，一到就开始做事了。那这个给我们什么启示呢？我们明年才庆祝50喜年啊，但是我们的富强教会的庆典委员会在我们社教46年底就开始运作了。那等于是去年整年我们就已经开了好多次会了。那目的无非是说，那到底50喜年，就好像我们进入到迦南地了，你到底准备好了没？还是一片荒芜之地？这是咱今仔日牧师爱要透过时间袂当用介久啦吼，短甲咱做一勉励。上帝说，你们进入上主给你们的土地后，每第7年要休耕，表示对上主的尊崇。上帝也要求足趣味吼，你不是第4年要大大的做事啊，他说你要休息，休息是为了对神的敬畏，而且如果从土地的这个科学来讲，休耕其实为了更多的成长。咱在座可能较少数啦吼，知道耕作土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规矩，你不能一直撒那个什么化学肥料，撒农药，一直要催那个土地帮你栽种好多的菜啦、蔬菜啦、谷物，有时候要让它休耕。以前农民没有办法那么多的科技知识农业技术，他们就是完全把它荒废出来，让它自己长草，然后春天到了开始犁田，让那些草变成肥料，那就是一个大自然的一个重复的开始。那神在以色列百姓进入到迦南地前，就这样给他们规定了。你知道吗？为什么要有规定呢？就是说，那个知识或是你这个认知，要透过一个规定来进行。你知道我们原住民在山上，他们要去打猎，他们要到山林里面采什么东西，都有一个禁忌。其实这个禁忌另外一个意思就是条例了，就是规定。因为大家不要贪心，大家不要按照自己的方法，而是按照这个规矩。当然，1年4季的运转，你要按照这个时节，都同样的意思。那这个是去年我们邀请了吕志荣牧师，就是嘉义荣美教会牧师来我们这边来培灵的时候，他4、5讲当中的一讲，他就讲到要进入安息的季节，安息的季节。那一年我听到这个主题，我就觉得有一个感动说，那刚好今年就到了，所以牧师要再重新提醒一次。他贴的那个图卡，我把它截图让大家知道说，去年就已经告诉我们，今年就是我们富强教会的安息年。这一章你们要计算7个7年，7、7、49，刚好是今年我们富强教会的年节。他说那一年的7月10号就是赎罪日，你们要派人到全国各地吹号角。好了，这个是几千年前上帝给以色列百姓的宣告。今天在这个21世纪，所有的生活文化以及场景都变化了。那这些经文，那么古老的经文，到底对我们富强教会有什么样的启示？问题是你怎么从这些经文得到学习跟启示，而不是按部就班照古的按呢来走，不是这样子。这是7、7、49，明年就是进入到所谓的喜年，Jubilee 是喜年的意思。但是这个很有意思，今年49年，因为上帝讲7年一摆安息嘛，对不对？安息年嘛。那7个7年就是7个安息年，今年就叫做大安息年。大安息年，咱甲隔壁讲者，讲今年是大安息年来。那平常的安息年就要很用心的预备了，那更何况大安息年？那大安息年不是叫你什么事都不做，大安息年是要你安心等候准备，然后明年就要开始大大的迎接上帝的喜年，
它叫做恩典之年。每年是咱的恩典的年安尼。啊，这一张是安息年哈，安息年的一个图卡。它是要吹号角，要吹号角，而且是用羊角哈，羊角吹号角。我印象好像我们教会哈，有人吹号角是咱的龚医师因妈妈哈，唔知哈，今年咱吹，请伊来给咱分一个无安尼哈，要吹号角安尼啊，就宣告安息年啊，在喜年的临到。当然这个他说7月哈，7月10号，这个当然不是我们现在的西元的历法了哈，是按照他们以色列人的7月10号。但是等于就是一个宣告说喜年来到了，那他们全国百姓哈，是按照这个节期什么规矩，就按照这样子来做。我们华人的习俗哈，较无咧讲规年咧做一个纪念啦，大概是吼，咱旧历正吼过正礼拜啊，安尼就算袂歹啊，没有一种全国性的安息年或是喜年的。这个庆祝，但是我们从这些古老的经文教导我们怎么样进入到迎接明年50喜年的重要的教导，我们要一起来学习哈。其中在这经文里面给我们一个教导说，赎罪日、赎罪日啊，赎罪日。那他说。那一年的7月10号就是赎罪日。为什么是赎罪日？这个是给我们很深的启发。从牧师的领受是，这个大赎罪日是要显明真实的豁免和自由，要先从赎罪开始。你要得着神所赐的自由喜年，你要在神帮我们一切的罪债，咱所犯的罪，咱所犯的唔对。当然，一个国家就是等于他们所做的错误的这个整个的施政都要完全被改变，重新来过，重新调整，重新检讨。这个就是赎罪的本意。他说，因为以色列百姓他们被上帝来赦罪了，跟上帝和好了，迎接喜年才有意义。不然你用老旧的身躯。或是我们用老旧的思维，或是我们用旧的思想，然后说神啊，给我们喜年，到底这个意义是什么？所以安息年的意思，其实如果我们从现代的话来讲，就是一个大检讨。我们都知道，一般的厂商呢，哈，他们在年节的时候，他们都有一个暂停营业，做什么？盘点，对不对？啊，他们的这个厂商呢，或是他们在卖货品的要盘点，啊，这个东西今年怎么卖的那么好？到底是什么原因？啊，什么东西滞销？啊，工厂在盘整，什么原料贵了？什么原料降价了？这个产品为什么很多人订单来？这个产品为什么没有？其实赎罪的意义。另外一个角度是我们自己，我们也自己去寻求神在我们当中，我们的教会、我们的事工怎么样去调整，这也是赎罪的意思，甚至说改变，从神得到新的启发，而且跟神和好。那他说还要吹号角，吹号角，就在赎罪日的献晚祭后。大祭司宣告喜年的来到，而且要按照习俗吹9响的号角，吹9响啊，这个是以色列人的习俗了哈。你知道我们现在这个现代化的国家，总统要这个宣誓就任的时候要21响礼炮，对不对？好，要发21响礼炮，但是在当时他们用吹号角。来表示这个我们所谓的喜年 Jubilee 的来临。那一般有人整理说，到底喜年、安息年到底什么样的规矩啦？这个条例大概是这样的整理。他说，
不仅是关于土地的管理，也涉及到社会和伦理的层面，强调神对人类和土地的关爱跟负责。换句话说，上帝要他们遵守这个习俗，不是一个节期一个热闹或是一个安排而已，它是有很深的生命、土地、公益各方面的一个调整。以色列人他们过这样的安息年条例，或是他们的这个年节，有很深的意义，也不只是为了你，因为安息，那明年可以丰收，不那么简单。大概有这3种规范。第一个，土地休耕，就是每7年土地要停止耕作，这样可以让土地可以恢复自然生产力。那这是神特别的创造神用条例来让百姓不会让土地枯竭，让那些营养都消失了。土地，咱讲，咱捌听过一句话讲土地死啊，无？讲土地哪会死啊？就是那个已经有毒了，那个土地已经没有办法。你知道土地里面充满多少的那个类似我们说的那个菌类啦，那个所有的在土里面的各种让它恢复成长的神所创造的那种微生物，然后它休耕就可以让它恢复。第二个重点是要对贫穷的关照，在安息年，若土地有自然生长的作物，贫穷人可以去采，来维持生计。意思说，这块田我今年没种了，但是它还是会长东西啊！你唔能搁去甲收回来，你要互送乡人、遐艰苦人，因为因无土地啊，然后去摕遐物件来加减过度日，安尼就是一个社会关怀的意义哈。那第3个，免除债务，这就是较特殊了，因为古代的社会没有现在有银行啦有贷款啦各样的机制。古代他们用这种方式来让他那个财务能够重新归于公平，这个是很先进的观念呢他说安息年也是一个免除债务的年份，所有的债务在安息年过后都要被赦免，有助于减少贫富差距，而且让社会处于一个公平的状态。当然，我们从今年的现今的角度那个财富能够平均是一个每一个国家政府最头痛的事情，因为目前在这种自由资本主义的情况之下，你让它社会公平，那会被人家误会说你是共产主义大家都不生产也不行。但是那个时代呢，是因为有很多弱势者，他根本没有能力可以维持他的生存，所以富有的人、富人、土地那些产物要分享给别人。那些人真正的无法还钱的，不是讲赖账的，或是给你讹钱去怎么硫酸那款的，他是真正贫困，没有办法回那个赔钱给你就是把它免除债务。其实我们现在国家还有一种，我们不是有一些贫穷的国家有外债吗？已经无钱通吃，搁要还你好亚国的钱无法度所以有国际的一个银行，他就说你们的外债把你免除掉，还是有啦，因为讨嘛讨无你都人讲1.6块免得讨啥你连价都无就无法度但是你看几千年前，上帝就在以色列百姓这样子做。那如果我们从今天的意义是说，你要去关怀那些贫困的人，因为他们没有能力。我们现在这个社会更需要，因为台湾目前这个社会，我们每次听到政府说GDP 外观我们平均收入多少，大家都嘛问讲我哪无遐济，其实就是整个大环境富有的更富有，有钱的更有钱，但是有些他自己根本基本能力不够的时候，你怎么样让他在这个社会当中赚到钱呢？尤其如果家庭不够健全，身心不够健康的，真的是弱势。那我们怎么样按照这样的精神去关照这些软弱弱势者？弟兄姐妹，40节人底，我们要吹羊角，宣告进入喜年。这个喜年的意思是我们迎接喜年的赎罪日，宣布什么？恩典、喜乐、自由
和恢复，我们首先应该是先赎罪。赎罪刚刚牧师已经提过了，我们是一种重新盘整、重新检讨，到底我们做了什么，我们没有做什么，这样才让我们在迎接喜年的时候，上帝的恩典临到。所以喜年是犹太民族领受上帝恩典的年，施恩惠的年，是宣扬福音的自由的年，也是归还、赦免、释放、归零、重新再出发的年。所以兄弟姊妹，今年是福阳教会设教49周年，就是大安息年、大安息年。明年2026我们就要迎接50喜年。所以，如果从安息年的精神、安息年的教导，我们今年是要全心投入预备，不是营无代志，单没你搞啊那样。是要投入预备，也多方寻求装备哈。这张也是去年这个吕牧师给我们贴的祝福的卡今年还没到，明年还可以用到50喜年这个给我们做了很漂亮的图卡这是我们富强教会50喜年，就是说要当作圣年，要遍地给一切的居民宣告自由，因为成为喜年。要归回自己的产业，这是一个喜年的宣告。弟兄姐妹，今天我们来开和会，牧师用这个安息年的一个教导，是为了要唤起大家。我们开和会目的不是要求大家弟兄姐妹来聚集，然后举个手说通过，那个意义不大。安息年我们的和会是为了要重新呼召、重新邀请弟兄姐妹一起投入。预备迎接丰盛的50喜年。那我们从以赛亚书给我们一个教导，他说安息年是寻求做新事的上帝。上主说，不要老记着往事，不要沉湎在回忆中。奇怪，过去有好事，为什么不要记忆呢？为什么不要沉湎呢？我们要了解这段经文的意思了哈。不是说不要记忆往事，因为经文的原意是什么？以色列人不用缅怀祖先的陈年历史，因为他们自己将从被掳之地获得释放，经历新的出埃及。原来以赛亚书在说这段话的时候，是以色列百姓是亡国的时期，他们老是在讲古代。他们的祖先如何顺利的离开埃及，荣耀的进入迦南地，但如今他们是一个亡国之民啊！你老是讲那些故事，跟你现在有什么用？以赛亚是在提醒他们，是要让他们知道说，你们现在只回顾往事，不能帮助你们，你们要重新回到神的面前，神要给你们一个新的出埃及，神要做新事，而不是留在原地然后怀念，而是一个新的开始。所以经文给我们启发是，我们富强教会过去49年真的值得感恩的事是数不完了，对不对？我们明年要准备出一本那个见证集，邀请弟兄姐妹来写很多感恩的事迹，这些都很棒。那如果从这个经文的角度，我们是说，我们不只是缅怀过去神给我们什么样的恩典事迹，而是要在神面前宣告说，在新的时代的入口，我们要寻求做新事的神，赐下全新的恩膏跟恩典，让我们有能力继续走在这条恩典的道路。那个这个才是我们过安息年的一个重要的部分。因为上帝宣告说，我要有新的作为，事情已经发生了，你们看得见。我要在荒野中开辟道路，在沙漠里挖掘河流。你有没有想到说，原先神是在红海为以色列百姓开道路，对不对？那神说，在新的时代，我不在海中开道路了，我要在沙漠，在荒野
荒野开道路，沙漠开江河。这是同样一个新旧的对照。神做新事的神，不同的时代有不同的作为。那弟兄姐妹，我们要迎接50禧年，我们说啊，我们旧的已经不错了啊，就是按照这样的按部就班。神说你要有新的眼光，新的作为，因为何况我们弟兄姐妹一代过一代，大家的思维、社会的氛围都不一样了，文化也不一样了。你还是要按照老的作为，不一定会有同样的结果。所以以赛亚就这样预言，为什么会讲这一段很出名的经文呢？是上帝带领以色列渔民从巴比伦回归耶路撒冷，乃是一件新事。哇，这个一个亡国的国民要回到耶路撒冷是何等重大的事情！所以神用开辟道路、挖掘河流的神迹来见证这件事情。弟兄姐妹，我们也期待我们的50禧年，咱的50禧年，上帝是搁一遍伫咱富强教会开道路、开江河，互咱看见全新的上帝的新约基础、新的事伫咱中间。所以兄弟姊妹，咱做伙伫安息年向上帝求新的事，就是迎接安息年的丰盛啦，吼！安息年的丰盛，我们要谦卑寻求赎罪，求主赦免跟宽恕，舍下罪债，迎接生命的自由。意思说，你若无改变，你若无伫主的面前来求主赦免，咱就无法度通定心开去。或者亲像讲，我这个病症都老病吼，旧病啊，你无医，啊你定讲我要搁走偌济几百公尺都无效啊，你要先医好好啊，身体要用起来啊。同样的，我们一个教会也一样，要重新修整，重新再来，好像就是预备好了。所以求神，我们要求做新事的上帝，赐下全新的视野，为我们教会来开创新局。弟兄姐妹，我们今天要开和会哈，我期待我们在安息年，这个是我们的年初了哈，有1年的时间，牧师有这样的祝福跟期待，就是我们在安息年迎接各样的兴盛。第一部分是我们个人的生命跟服事，在灵命上的兴盛，装备上的兴盛，以及福音的兴盛。我们等一下要开和会哈，牧师感觉讲去年咱这本手册遐大本哈，内面有2个数字牧师感觉足感谢哈，足感恩的。第一个是我们去年我们教会有成人洗礼32个，坚信礼9个，信仰告白15个，一共56位新家人加入我们富强教会，还加上有7位小朋友，所以等于去年的我们的受洗人数有63名，63名，这是咱要献给上帝的这个规矩。另外一个感恩的数字是什么呢？我们去年底就已经有报告过，我们富强教会去年整年的整个我们的经费收入一共突破了2000万，2006万，2006万，这也是一个很难得的数字哈。你唔知讲几千万吼，安尼就难得。我们要达到这个数，要经过多久的努力哈？多久的努力？那这个不是我们谁厉害，是神在我们教会当中，大家同心合一，一起努力的结果。所以，这个安息年迎接各样的兴盛，我们要有人际关系，有财务健康，是个人的生命生活的兴盛。所以，最后牧师有一个小小的呼召了哈。第一个就是安息年。就是我们富强人重新归队，重新归队。你知道喜欢棒球的人知道，这2、3天我们台湾在参加经典赛的棒球赛，对不对？那因为去年刚好得冠军，大家很兴奋，在期待哈。我们知道成绩如何了，今天还有比赛，但是给我一个感受就是说，我们的国家要用国家的名义参加棒球赛，全世界各地台湾的棒球的好手都各自归队，
从美国、从日本那些球星都邀请回来，大家赶快组队，为了要迎接这个比赛。我们富强教会不能说光说喊口号，说明年50年，感谢主，哈利路亚。我们要有一群精兵回归啊，要来归队，各就各位，各就各的岗位。所以我们的50喜年的筹备，由我们的满族长老当召集人，然后有分了好多组开始在运作。我希望我们今年开始要有些行动要进行了，期待这些组长邀请你加入的时候，你不要说我不赢啦、拍谁啦、我不晓的啦、好恁都好啦，安尼你要归队。以色列这个国家当然毁誉参半的，有些人觉得他们很强势，但是有一个精神让我们真的很难不去注意。他们国家每次发生战争的时候他们的百姓不是大家拿着他们的财产赶快跑掉，他们是各地的以色列人跑回来他们的国家，说我们要一起为国家征战。人是安尼四界流酸啊，赶紧要走物件款款的赶紧走，这危险。但是以色列人就讲，我要回来，因为这是我的国家。我们教会要有这样的精神，说富强教会要迎接50几年，不是为了放烟火，不是为了热闹，而是我们要见证神在我们教会所施行的新事啊。那缺我一个就不好啊，我要参与在里面。第二个，我们要准备，要整备。整备的意思是什么？要装备。牧师在小时候一个非常深的记忆，就是说，我们在离岛那个小岛大部分那个时代都是以抓捕鱼为生那个时候也没有什么现代化的机器，就是要一个很大很大的网。我印象很深刻，就是说每一次渔夫出海了回来，那个渔网都是潮湿的，澹呐，而且那个时候没有尼龙网有的时候更早的是那种棉线的网还浸到最澹酷啊，好几这个要请其他的渔夫来帮忙，要把这个大渔网扛下来，把它从船上扛下来，然后拉到码头一个长长的地方，把它拉开，晒网。所以咱们听过讲1天打鱼3天晒网的意思就是这样子。你要把网晒干，才要重新整理。第二个，我看到的是很多渔夫拿着那个补针补针，要把这个网一个一个拉，一个一个拉这个破洞了把它补起来，破洞补起来。哇大家一群人把这块网要花了好几天，重新把它整理好，然后按照方式把它卷好，放到船上。这条才准出去，要趴网落海，唔才有一个细面，唔才袂鱼搁捞起。另外还有一个就是，那个时候的船不是很大所以船要上架，上架就是要上到那个船屋然后那些渔夫就赶快去找这个船有没有什么破洞，因为它船是用木板拼在一起的，久了之后那个缝会漏水所以要把它补完了再重新下水。弟兄姐妹，我们今年就是要做这样的工作，我们要把网补好，我们要把船那个洞补好，我们要求神让我们看见，我们就预备好了，我们已经归队了，我们已经准备好要迎接神所赐的恩典。愿神赐福在我们每个弟兄姐妹，大家在属灵上有灵命装备福音的兴盛，我们在个人在人际关系，在你的财务，在你的健康，也同样得神的祝福。我们要先做祷告，之后呢，我们要唱回应诗。在唱回应诗的时候，我们要请执事就直接来收奉献了，这样我们把时间整合在一起，然后我们就要接下来做我们的和会我们的和会。我们先来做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感谢你满满的恩典。我们今天在大安喜年的这一个年代，
我们富强教会弟兄姐妹同心聚集，献上满满的感恩。过去一年神怎么恩待我们，在今年我们要归零重来，需要看见神在我们当中所做的新事。神啊，求你让我们在安息年的时候，能够弟兄姐妹大家每一个人都有份，重新归队，各就各位，预备好要迎接明年的大喜年。也让我们愿意在神面前付上代价，接受装备，接受调整，也接受呼召，让我们在50喜年的时候看见神的恩待、恩典、祝福，就是在我们的顺服、我们的服侍、我们的参与当中，看见这个美好的结果。愿神也带领我们，等一下一起要通过和会来看见神在我们当中所做的圣工，让我们每一个人同心合一，看见教会的需要，一起参与，一起服侍，一起看见神的祝福在我们手中来完成。感谢赞美主，我们这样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弟兄姐妹，我们要来唱这首回应诗哈。那唱回应诗的时候，那我们就请执事我们来收奉献，收完奉献我们要先做一个简短的报告，把这个礼拜程序还有这个报告做完之后，我们就接下来要做和会要开和会。我们现在请唱这首诗歌请咱一声感谢上帝，在吟诗中咱来收奉献，多谢。所以来唱第一站，请咱一声感谢上帝，听通人民到万世，圣经讲世切日圣会，是阮求人赦免罪，上帝恩典极大无比。耶稣为咱来受死，咱可以就拢免惊，到尾阮当为卡赢。第二站，上帝圣会遍满天的，原本咱人是一家。欢喜进入耶稣圣会，甲白上帝三交杯，上帝圣会无论路由，我也多少的救，富贵贫贱无分彼此。只有一个主。第三站，原本注定天定成熟，愿降世受艰苦，请求人类脱离死罪，因带情人入圣会。诚心密入，保护照顾，赞咱好大行天路，对主脚步坦，伊来行，到尾阮当入天乡。请咱起立，吟奉献的诗。甘心的奉献，主我愿意；乐意的奉献，主所欢喜。主听极大无比，我愿一生为你奉献你所想事。好大我主，阿门。请坐。
这是我来报告，咱献开第二页，下周书方，书类是手评知识，咱搁三个看本会集体交通。第一节，咱煞接了后，咱要开定期会员会，这是一个真有意义也真重要。为着咱旧年，咱三甲做伙伫主带领下骹，咱服侍事工，咱三甲分享，三甲鼓励，煞接嘛为着过来今年的事工，咱爱向主交出啥物货心理的准备来接受。主要互咱今年要所做的任务。来，咱看第二小点，就是讲，请小委员伫咱散会了，伫2楼，咱阁要开一个小会。其他，咱来看第7点，就是婚礼祝福。本会专义敬弟兄和属灵姐妹的囝专品成弟兄和李佳英姐妹要定伫3月7日，也就是拜六下晡3点半伫安平举行婚礼。咱恭喜这对新人而且为要成立家庭来代祷个第8项，咱来丛林老师伊的下晡3点半伫后火车站有一个户外广场的举办音乐会，咱也甲伊鼓励，有时间会使。第3，第2小点，咱是咱小组长，伊嘛足用心，要伫开一个课，要伫油画中间，教咱技巧和带咱用信用的角度来认捌西方的油画。门徒培育训练研习消息，咱看第4项，管弦乐团已经有咧招生啊，咱也请注意，因为每一到咱的聚会庆祝的时阵，弦乐团吼，伫咱的教会内底的侍奉吼，迄是非常的震撼。听几个会，其他教会会友讲吼，恁教会有每一到节庆吼，上重要、上鼓励、上会当祝福上帝伫遮的。备办就是咱的弦乐团，下面咱请牧师来补充报告。好讲一下这咱节省时间牧师做一个简短的报告跟提醒哈。第一个我们欢迎今天有位新朋友，是咱的陆佩玲姐妹来参加我们的聚会，欢迎她陆佩玲姐妹哈。那谢你，伊是。主管教会青年啦，啥会来咱遮做礼拜呢？因为足认真，伊听讲咱教会有咧做门徒学校，走来遮参加。你看咱教会吼，这课程遐有生理足侪人来参加。所以咱意思是讲，咱本会会友吼便伫遮鼓励你来参加来报名这个门徒学校现在有门徒1还有门徒2拢在进行中他也来这边一起研习，其实他是为了要装备，也能够成为别人的帮助了好周报里面有几项报告我们再提醒一次第一个，我们这个投影片里面有这个3月10号开始，咱教会受难前耶稣受难前40天的祈祷会咱开始报名了报名就是在楼下1楼遮有一个迄个木板墙遮有搭上足大张的表格。有甲一礼拜21顿21餐嘛，732121餐的格子都排出来了，就是爱咱讲，我要志愿倒一家，甲签名落去，表示到第3月10号开始，你每一礼拜迄顿你就无食饭来祈祷咱有右边有一个代祷内容，每一餐都有代祷内容，就是要互咱谦卑伫主面前。牧师拄则毋是讲咱要诚心悔罪，求神眷顾吗？咱就用这个祈祷求主来保守咱欢迎咱大家踊跃去签名迄个假足侪假啦，唔惊你签啦唔惊你签，欢迎第二个是门徒学校，刚刚有提过了我们第二期的就是有关装备服饰的
部门啊，我们的等于是我们这些同工的造就啊，请大家一起去啊签名啊，去报名哈啊，这些是专门啊帮忙我们的弟兄姐妹，大家要啊当小组同工啦哈，我们要参加幸福小组的同工啦，或是已经上过第1期的啊，所以这个服饰的课程哈，那这个是这个表，我们在啊公告栏都有哈。那这个是我们加拉太书3月11号开始，我们有两堂的研习，一个是礼拜2早上10点，一个是礼拜3晚上啊这个8点，我们欢迎来报名哈。你如果白天的可以来看礼拜2早上，啊如果晚上的可以来参加啊周3的晚上8点。还有另外一个就是约翰福音啊，刚刚没有报告哈，刚刚有讲过约翰福音的研习哈，也是在礼拜4，那个图卡不在这里。另外，刚刚已经啊，我们的师会有报告，我们的席安兄他是专业的画家，他要在神学院开一个课程，就是来自信仰的灵动。换句话说，你如果不会画图也没关系，你刚才想要去研究，要欣赏西洋的油画，怎么跟信仰连结的，你都可以去报名哈。啊，时间已经都快要开课了，咱啊袂就今仔日赶紧报名哈，欢迎大家哈。那在周报里面有1、2件需要提醒的哈，第一个是我们这个礼拜是迄个228的年假哈，所以礼拜5就休假了。我们办公室没有开门就对了。但是那一天呢，我们教会的小组长啊一起要出外，要到日月潭那边哈啊举行一个灵修会、退休会。那我们请各报名的小组长记得要出发的时间哦哈啊。另外刚刚有报告说这个礼拜6哈3月1号，咱的品成跟佳音要是安平孤营婚礼啊。另外我们上个礼拜有报告过哈，我们另外有另外一对哈要结婚的，刚好我刚刚有看到这个我们的玉民医师啊，玉民医师在这边啊，你站起来让我们欢迎一下，来，我们两个鼓励3月15号3月15号要结婚哈。啊，不过因为因的家族啊吼，亲人拢伫高雄啦吼。啊，所以预备要在高雄德生教会参加啊举行婚礼啦。当然，如果你们有想要去参加，你要给他们登记才有办法去哦哈。啊，欢迎大家，我们也为他们代祷哈。啊，咱请这书记等的玉民嘛是不可抗力并做出席啊。好，安尼好。那等一下看还有谁，我们再一起报告哈。啊，最后一个哈也是跟等一下要和会有关系。我们今天的那个爱心午餐暂停，但是从现在我们等一下要开始点名，点完名之后，就是讲你的便当拢给你准备好啊，好，啊你若要走吼，啊便当爱炸等去，也无得分呢吼，啊所以等一下我们开始点名之后，就是要确定这个人数，好，我们的便当会按照人数来统计控制哈，啊我们欢迎。你唔是咱的会友嘛，不要紧啊，你就留落来参加啊吼，来听看咱富强教会事工的报告啊。当然，如果说你有其他的外务要外出啊，不得不离开，那我们就等一下点人数就没有点到你，那就没有你的便当哦吼。啊，另外一个，等一下我们开始点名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来发那个和会手册哈。那这个和会手册，因为我们知道现在纸本的越不环保，我们都是印足量而已啊，没有多啊，所以等一下我们开完会，如果觉得你的家我们会有，如果全家都在教会哈，也许你就有剩嘛哈，你可以在比如留个1、2本在你家，其他的又还回来，我们就可以当成我们的存档，我们就不用多印的意思了哈。这2个是这样的报告哈，到这边好，那我们马上就要进行到我们的和会的程序了哈。栏目现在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流程的报告。我们现在开始发手册。手册好，到发手册的时候呢。